你让阿祖还手，自己不敢还手，你打小我就看你太怂。可你妈说，这样挺好啊，保平安。我还手了，这不没打过吗？还是把式不行吗？我这是战略性挨打，你又不懂。我跟你说，我跟我妈说啊，别跟你妈说你挨打的事儿，不然她又要跟我叨叨了。爸，拆您车的零件是我的不对，但是您这一把岁数了，还骑着一台岁数不见得比您小的胯子上街，咱是能说您老当益壮，但是不是也该去顾及一下其他行人的安全呢？行了，你怎么跟你妈一样，一天到晚就叨叨这点事儿？我又不是天天骑，而且那胯子本身也跑不快，能有多大危险呢？昨天我还跟你妈说，爸，我妈已经过世很多年了，你又刚好给忘了。没忘，我记得，就是偶尔想到她，跟你唠叨唠叨。我知道，我也很想他。乔律师是吧？目前暂停执业，您可以叫我的名字，我叫乔二婷。你好，你好，你好。这是方圆，我们是最高院的。看二位有点眼熟啊。襄阳看守所门口跟肖闯一起，咱们照过一面。我就是跟你搭档在中院也照过一面。二位是哪个庭的？刑庭的。王伯雷、小坤的死刑复核是不是就已经送到？那这个时候咱们见面合适吗？有什么不合适的？等等啊，我们所确实是拿到了王伯雷、小坤那案子的死刑复核代理权，但是这委托书还没有往咱们最高院送呢，甚至具体承办的律师都还没有做出指派呢。我们知道这个案子一审是德智所代理的，你是代理律师，后来因为牵扯到刑事案件调查呢，换了宏图律师。后来你们所又拿到了死刑复核案件的代理，而且昨天是薛东律师去看守所找2位被告人签的字，对吧？所以你现在既然不是这个案子的代理律师，而且按你的话说，你现在甚至连律师都不算，所以咱们见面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汉堡包也没找到，就吃小酥饼了。啊，挺好。不好意思，没跟你们说，这附近没有卖汉堡。来一个。哦不，我一会儿还回去陪我家人吃饭呢，你们吃。这案子的证据链啊，没什么问题，也符合先证后供，只不过受害人的尸体一直没找到。我还是希望这一部分能有个清晰明确的结果，而且这个不是你交给海港刑侦支队的吗？上面说的挺清楚的。那我就没什么可说的了。二位来跟我见面，是不是咱们院觉得这案子有商榷之处？从侦查、公诉到审判，这样子没毛病。我不是替任何一个阶段去遮羞啊，实实在在，程序和尸体都很亮堂。只不过死刑复核是另外一个阶段的程序，我们做出的考量原则立场有所不同。自07年最高院收回所有的死刑复核权后，慎杀应该是一贯原则。瞧你这话说的，07年之前，我们对死刑复核也是非常的谨慎的。我们私底下经常有句话，死刑复核最怕出现2种情况：真凶出现，或是亡者归来。哎，
朱红的尸体一直没有找到，我不确定侦查机关是不是还在继续调查这个证据链当中部分有些模糊的环节。我看过你写的材料，你认为李小坤他的力量并不能把那个铁笼给拽下山崖。我知道这种推测很难去对抗本案中雷小坤一脚踹在铁笼上，导致朱红落水，并推断死亡的直接因果关系。我只是站在一个辩护律师的立场，该说的我总要争取一下。主观动机这种事儿啊，有时候很模糊。被告人的供述不可以尽信，而你刚才提供的这些推测和参照，那确实不如检控机关给出的强证据链有力。因为我们谁都没有办法知道，在实施侵害那一瞬间，李小坤他脑子里面到底是怎么想的。那既然这种推测没有足够的证据支持，检控和审判机关必然会去依托那些确凿的证明事实。那这么说，模糊的环节只有朱红的尸体。被害人的命是命，被告人的命也是命。咱们人到底是什么意思啊？你与其在这问我们呀，真不如去仔细研究一下两个规定，一个是死前案件证据审查的，一个是排除非法证据的。都是最高院发的。两高三部联合发的，拜托，你是干这行的，好好抓抓业务学习。我之前只是耳闻，今日得见，才更加确定。确定什么？确定你好像确实不是一个太靠谱的人。我也这么认为。回见。回见。曹律师，哎呦，你不是那个谁，就是那个……这两天有点敏感。这什么啊？芈月阁的案子，肖珍会被投诉，不是我。乔律，肖律师有可能会被芈月阁投诉，这事儿你知道吗？我知道，昨天下班那会儿碰到主任，他跟我提过一嘴，真会出事儿。他也告诉你了，真成，还让我别往外说。喂，张征。如果有一天你做了主任的位置，你能不能向我保证，你会和他不一样？你说什么？我问你能不能保证，你不会成为另一个孔北平？行，反正我也当不了这主任，我给你保证。刚才我们所的情况，我的同事大概都已经介绍过。我呢就代表德治所敬大伙一杯，诚意都在酒里了啊！哎，少廷你怎么来了？我这儿出来，正请大伙吃饭呢。出来。曾经的全国10佳律师也是我们。先喝着啊。有事啊？有事咱们回头了。张主任，您没事，我们兄弟俩说点事儿啊，你们先坐。啊。曹少天，你他妈疯了！你们再说我还手了！
口水，净你委屈。别打了，别打了，这是什么情况？别打了，快拦着点！帅猪啊，别打了，别打了。好了。别拉，胸口。别拉，胸口。没事吧？没事，没事，大家别看了，该吃该吃，该喝喝。没事，就是我们兄弟之间的误会解除就行了。你看，现在不没事吗？啊，学友，你问一下姚经理，损坏了什么？啊，你去安排一下。张队长，哎，别打了，小李。算了，让开。着什么急呀？洗了也白洗。你还有完没完？为什么要把肖律师出卖给邝北平？你说什么呢？我给洪都打过电话了，你装什么呢？闽粤阁那案子，他们要投诉肖律师串通对方代理人，而且你有办法把消息透露给邝北平，而这个办法只有你和我知道。那这么说，肖律师真的串通对方代理人了啊？那如果肖律师真的串通了对方律师，他被投诉很冤吗？是，肖律师被投诉了。可是你别忘了，他被投诉，就是德智所被投诉。你以为我会放着不管吗？邝北平怎么都会找到把柄。还有，我相信，肖律师跟着你，绝对不止干了这么一件出格的事。告诉你啊，不管跟邝北平最后能打成什么样子，你不能牺牲肖律师，他跟这些恩怨没有关系。真的没关系？我知道，是薛东派他来帮我的。那你他妈问问薛东是谁让他这么干的？是我，是我让他去找一个能为你出庭的人。这个人要有能力，要不是德智所的老人，因为他要敢去面对邝北平。是你的兄弟，我为你做了这么多，替你扛了这么多累，你就是这么回报我的？对，他要有能力，他也有胆量。对于你和薛东而言，他是可以随时被舍弃掉的，是吧？我为了保我兄弟，我找了一个弃子，我兄弟现在要跑来跟我逞英雄。是，他是炮灰，可是弃车保帅这个道理你应该明白。况且我也不会随便就把他抛出去，一定是要等到在他和我兄弟之间做选择的时候，我才不得已这么做。难道你觉得我应该出卖你，还是说在你眼里跟肖真比，薛东才是应该被舍弃那一个？少天，我是没有你有同情心，我是没有你有人情味儿，但是你从来没有站在我的位置上想过。你站在我的位置上试试，上面有一个邝北平，随时想灭了你；底下有几十口子人指着你吃饭，中间还有一个兄弟，说揍你就揍你。这个兄弟就是你，真是我的好兄弟。这话说的真漂亮啊！行，你要说到兄弟的事儿，张正，我告诉你，你记不记得当初你跟兄弟是怎么承诺的？
你答应过我，不会成为第二个邝北平。你凭什么控制别人要成为你想要的样子？凭什么？你是什么？我他妈想成为什么样子，我心里有数，用不着你教我。你最好说到做到，要不然呢？不然的话，你要我说到做到。闽悦阁酒楼本应该在施华的路面设置警示牌，酒楼的消防通道被货箱堵死了，门口的停车规划严重违法，再加上你的当事人被闽悦阁酒楼强制要求在法定节假日超时工作，未按规定支付加班费以及300%的工资。你可以到闽悦阁去走访一圈，你会取到很多他们违规违法的证据，把证据给他们看。让他们跟你的当事人和解，把钱赔了，否则你可以向公安、交管，还有城管部门以及劳动局举报。当然了，当你们拿到和解赔偿之后，我要提升20%。您好。你好，我是肖真律师的同事，我叫乔少廷。作为闽悦阁的原代理律师，我跟你私下联络，并向你透露了大量不利于闽悦阁的信息，导致他们跟你的当事人不得不庭外和解。这里面的录音就是证据。你是让我把这个交给闽悦阁？既然是我跟你串通，闽悦阁很有可能就会连你一并投诉。你不用给他们，直接拿到律协去投诉我。如果接下来闽悦阁要投诉肖律师，无论他们找到什么样的证据，都不可能覆盖这段录音的证据效力。谢谢你。乔律师，我知道您目前正遭遇投诉，那起投诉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不清楚。但如果我拿着这段录音去投诉你的话，乔律师，在职业生涯里，你这跟自杀没区别。那就拜托孙律师，务必让我死。
上好。你跟我请假说不能来晚上找我汇报了，就为了一个人在办公室跳舞？不是我那个，明天我要开庭。明天还能去开庭吗？看这末日狂欢的架势，你应该知道明天会发生什么吧？就算被投诉，也不会立刻停止执业吧？我查了一下相关规定，还是有机会通过听证向惩戒委员会申辩的。乔律师那种是属于特殊情况，在惩戒委员会做出决定之前，佐理会先停止你执业，这是规章制度。更何况，今年主任在律协参选，对这种事情，肯定要做出立场鲜明的表态。那我要被停止执业了，我手里的案子怎么办？放心吧，乔律会找到另外一个你的。希望他尽快找到合适的人选和我交接，别耽误了那些当事人的案子。我之前早就提醒过你，是否立即停止执业？作为合伙人，我会试着去向主任说情，但在事情结束之前，你先不要和乔律师合作了。会被投诉是我自己的原因，和乔律师没有任何关系。他身上的是非太多。再说了，你们一个被停止执业的律师，和一个正在被投诉的律师合作办案，让外面怎么看？你要是担心失去锻炼机会的话，我手上有很多案子可以交给你去办。只有我和乔律师会保护你。他现在是自身难保，我是在帮你。那是不是今后我就不用每天晚上去向你汇报乔律师的行踪了？看来你不知道今天晚上都发生了什么。乔律，今天电话没说完，怎么就把电话挂了？而且晚上我听客户说，电话的事儿，很抱歉。你听说的没错，我挂你电话就是着急去办你听说的事儿。肖律师值得你做到这个地步吗？你也值得。为了我身边任何一个去追求和实现公平的人都值得，而且不仅仅做到这个地步。哎，你怎么来了？我不说了吗？我完事儿过来找你。再说了，为各种事儿奔波一天，我也会饿的呀。饿了去吃啊。那走。我不饿啊。邹亮的情况，当时主要是他涉嫌以京港银行的名义，向一些客户推销不属于我们行的社会理财产品，这里面有可能关系到一些非法集资，甚至诈骗，这个我们也不太懂。后来，经过我们行的法务部门和专家的研讨，一致认为邹亮的行为不构成犯罪。事前和事后，我们行的特聘专家都和邹亮面谈过。我的理解呢，大概是一种类似于审讯式的当面对质吧。啊，这是当时的会议纪要。这个邝北平是你们行特聘的法律专家哈。邝教授的水平非常高，跟我们银行合作很多年了。那你们的这个法务和专家就这件事儿讨论的这个会议啊，
这个会议纪要上都有。好，我的意思是说，有没有视频或者是录音资料？这个有。吴经理，帮法院的同志调一下谈话的录像。这属于我们内部保密资料吧？咱们配合一下法院同志的工作。好的，您二位稍等啊。何副官，有点冲。咱们当年在兵团的时候喝的那个叫什么酒？我记得叫粮食白酒吧。60度的兵团白，那会儿都是纯粮食酒，不像现在这些勾兑的破玩意儿。你那会儿喝了不到半斤，人就滚到炕下面去了。喝完这杯啊，送你回去。孩子担心。还有，我以前跟你说过，别老到这边来。北平啊，当初在云山的时候，我跟你们这些人的心态不一样。你们有爹有妈，有家可回。我没爹没妈，贱命一条。可没想到最后我还回到了金港，娶了媳妇儿，生了孩子，最后还有了外孙子。是啊，当年很多战友都留到那边了。我特别知足，我从没有想到过我这一辈子能够完完整整的过下来。我懂，我都懂。我这都是为了孩子。当初要是没有你，我也留在那儿了。老哥，你相信我，记住我一句话：过去你替我挡过什么，今天我什么都能替你挡。走好电话。团长，还有一个不情之请啊，刚才提到贵行的专家邝伟平曾经找邹亮谈过2次话，咱们这儿有没有这2次谈话的视频或者是监控资料？这个我还不清楚，一会儿让吴经理帮你们找一下。领导，总行电话。不好意思，我去接个电话。啊，没事，您忙您忙。小心头，小心头！啊！一定要把他送到家门口。那您，我在这儿坐会儿。主任，肖律师说，那个黄伟和杨国臣还在等您的时间。跟薛东说，
让他们带着2个人到这儿来见我。好。真抱歉啊，让你们忙活到这么晚。应该的，应该的。我这也有点不好意思。总行那边呢特别提醒我，等您2位啊把法院的手续拿到，我们这边呢一定继续配合。明白。打扰了。好，再见。慢走。呵，这戛然而止啊！看来这矿北平是真不白给啊。现在怎么办呀？院里能给咱们出手续吗？你看咱们的涉案当事人里边有叫邹亮或者孔北平的吗？没上来查就这么大阻力，这里面肯定有什么。大差不差，看来乔耀庭的方向是对的。是不是吵到你和佳佳了？您去哪儿了？这么晚才回来，还喝酒了？就喝了1杯。是邝伯伯送您回来的吧？嗯。能不能跟邝伯伯说说，不要再为难乔少廷了？你怎么还替那个小子说话呀？在邝伯伯面前，乔少廷跟这蚂蚁没分别，但他不是坏人。那你意思就是，我跟你邝伯伯是坏人了，是吧？嗯，行，不说了，睡觉吧。哎呦，你慢点吃。21号，韩国身体恢复之后呢，他又在日记中写下了19号订立遗嘱的全部过程，甚至把日记的内容也写在了里边。现在这篇日记呢，不仅可以作为笔迹鉴定最有针对性的检材，而且还可以是19号这篇遗嘱强有力的佐证。我在写完代理词之后，我认为对方律师很有可能会提出。这样吧，21号自述日记，19号呢代述遗嘱，逻辑存疑啊。19号代述遗嘱现在缺乏有效要件之一，就是日期。那么，如果遗嘱本身无效的情况下，我们可以主张无视其他间接证据。就算日记记录了遗嘱内容，那也是韩国自己写的，涉及处置吴秀芝那部分财产，他们还是可以不认啊。更别提他们大概率会先行质疑日记的真实性啊。所以我就想，在证据形成均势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引导双方进行调解或庭外和解。好主意。虽然我认为双方很难接受和解，可是房产具有不可分割的属性，我们站在庞家子女一方是没错，但是如果我们站在被告一方，我总认为这个案子应该找到一种让双方都能勉强接受的，怎么说呢？也许你还没有意识到啊，从开始办案，你一直在追求一种相对公平。相对公平。对。就比如说我在我们接触的很多案件当中啊，民事案件呢，往往既有经济利益，也会掺杂到道德和情感。那么商事案件呢，双方互负责任，连屡见不鲜，甚至是刑事案件，会有起刑点到最高刑期的自由裁量空间。因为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往往没有绝对的对错和好坏。
那么，公平的实践往往是相对的。乔律师一直信奉这样的相对公平吗6年前，我跟张正把邝北平赶出德治所，就是因为这个时候我看来啊，他破坏了这种哪怕是仅仅的相对公平。你说的没错，我信奉这种相对的公平。如果每一个案子你都这么竭尽全力的话，那么对你而言，律师会是个很辛苦的职业，值得吗？值得。我也认为值得。没想到到了最后，不是最后。不管你到德治所来是因为什么目的，也不管把你派来的人要如何利用你，对我而言，你就是我共同进退的伙伴。所以，请你相信我，这绝不是最后。今晚的月色真美。乔律师最近是喜欢日本近代文学呢，还是单纯的欣赏夏目老师这句话呀？啥？你是随便说说的吗？不是，就前2天那个唐出来找我，他突然一下就抬头，他就说今晚的月色好美啊。你可以上网查查，没文化呢不可怕，但是别和时代太脱节。今晚月色很美啊。老土。阿玲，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信号不太好，我马上就到啊。怎么样？你没事吧？啊？我们没事，小宝贝没事啊。哎，
这边是南京环城公路，从南向北方向有6辆车的事故，你们赶紧派救护车过来。对，有人员受伤，还有救火车。北京时间上午的8点50分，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南京环城高速由南向北滨海出口附近。我身后发生了一起多车连环追尾的重大交通事故。我们可以看到现场非常的紧急，目前警察、消防、救护人员已抵达现场进行现场救助。我知道，我理解。你们的情绪我都理解。你们，但你们听我说。好，我知道。您是？你好，最高院刑庭的鲁南，你们无队叫我过来的。您受伤了？啊，没事。别激动，我别了。好，我知道，哎，吴队你好，我是我，抱歉让你久等了。好，协助上庭长。好。我是不是在哪见过你？不会吧？我第一次到南京。带卢法官去会议室。行，这边请。哎，卢法官。好。你们副庭在会议室啊，我处理一下就来。知道了。副庭，不好意思啊，我这是江州行政支队的乔政委。哦，您好，最高院刑庭鲁南。你好。吴队这回有事儿，他一会儿过来。哦，我刚才碰见吴队了，门口有几个被害人家属在围堵律师，他去处理一下。啊。您看我是在这儿给您汇报。金港的案子不急，你先看看这案子。这是怎么个意思啊？今天把你叫来南京，除了汇报案子，就为……不好意思，我接个电话。喂，你们的心情我们能够理解，但法律是要走程序的。程序？我姐姐都走了9年了。9年了，你们年迈伸手，现在都没有个说法院已经做出了判决。死刑是需要走复核程序的，好吧？请你们再等一等，法律一定会还你们公道。我们等不了了，必须要严惩凶手。你们要法律一定会还你们公道的。对。你们先回去好吗？请相信法律啊！相信法律。您好，这里是4星区交通支队，刚才是您在滨海出口报的警吧？啊，是我。怎么称呼？鲁南。哦，是这样。我们要麻烦您来支队做个笔录，协助我们了解一下事发当时的现场情况。如果您有受伤或者经济损失的话，也好一并处理。啊，这样，我现在这边有个比较着急的工作要处理，等我处理完了，我尽快赶过去，好吧？不是你这刚到，要急着去哪儿啊？我还能去哪儿啊？啊，晚上我得去上海赶车去金港啊！领导，您赶紧让我给您汇报金港那边案子的情况吧，我书面报告就写好了。不。你先听我说，金港的案子不着急，回头再说。这边有个案子需要你协助一下。怎么？有什么棘手的问题吗？这是咱们庭承办的另一起死刑复核案件，案情虽然牵扯到南京和江州2个城市，倒也谈不上有多复杂。这样，你一会儿把案卷看一下。啊。哦，等等，那个去趟洗手间，照照镜子，收拾一下自己。拿点下管最高院的法官。好，出门左拐。哎。吴队，你又来干什么？还嫌不够乱啊？田阳的案子，田阳的案子已经到了死刑复核的阶段，我们的工作已经告一段落。
您要是有任何的疑问，走程序上报。哎，久等了。啊，你先看看案卷。哎，有什么疑问，乔政委也能向你解释。哦，9年前的案子啊。对，9年前，在我市汉江区接到一起失踪报案，失踪人刘凤军于5月9日下午离开家后失联。根据家属提供的信息，刘凤军失踪当天携带了人民币10万元，打算去吴越广场换汇的集散地，私下换一些美元。根据这一线索，辖区民警多方摸排，通过走访得知，在下午的5点多，吴越广场绿豆汤摊子曾见到刘凤军随一男一女自广场离开。刘凤军遇害以后还被分尸了。第一部分尸块是在她丈夫报案后1周，也就是5月16日，在汉江西区跨海大桥下的浅滩区发现的。此后近1个月的时间里，我们又先后在汉江区和雁江区都发现了尸块。初步推断，应当是一起财产动机的故意杀人案，而嫌疑人很可能是以换汇名义将刘凤军带离吴越广场的一男一女。杀人和分尸用的同一把刀，而且这把刀还出现在另外一起刑事案件。说起来，这把凶器的发现时间甚至要早于确认刘凤军遇害的时间。5月11日。在汉江金汇夜总会附近，有2伙年轻人因为在夜总会发生摩擦，爆发了冲突，双方一路追打。其中一名男青年在路边的垃圾桶里捡到了这把猎刀，并用这把猎刀捅伤了对方一人。走了，杀人了！哎！警察及时赶到，把两边的人都抓了。这没有护手的刀，就是容易伤了自己。这刀上一共提取了5个人的 DNA。当我们把被害人刘凤军的 DNA 信息录入到信息库后，立刻就跳出了这个比对结果。我们才知道，原来凶器早就被起获了。伤人者的血留在了刀上被害人的血。刘凤军的 DNA， 田阳的 DNA， 还有一个不明身份者的 DNA。很幸运，在这把凶器残留的白细胞中，我们都提取到了 DNA， 其中有2组是与被害人刘凤军以及被告人田阳相吻合的。看来你对这案子挺了解啊，我也甭翻了，干脆你给我讲讲算了。之后的情况我更了解。还是我来说吧。当时虽然从凶器上提取到了 DNA， 但是被告人田阳还有李梦琪并没有犯罪前科，也没有 DNA 存档。再加上吴越广场人员构成复杂、流动性大，排查起来十分困难。江州警方始终没有能够确定凶手的身份，导致这个案件一拖就是9年。直到今年年初，我市经侦人员对于本市的斯塔瑞进出口贸易公司涉嫌贿赂海关人员，对董事长田阳采取了强制性措施。田阳被羁押之后，他的指纹、脚印还有 DNA 信息，我们都按照流程采样，并且录入了公安部的信息库。这不到1个小时，对比结果就出来了。主办室电脑警报响得满楼道都听得见。命案优先，这个案子当天就交到了我的手上。田阳就是9年以前在江州杀害刘凤军，并且将其肢解抛尸的人。之一，我看他还有个同案李梦琪。但是判决没他，还是人没抓着吗？就是因为李梦琪，你们老大才会来南京。
这晚还忙着呢。这个吴队是您的？我发小，一起在审计局大院长大。她第一任老公是我大学同学，现在的老公是我法官进修学院的同期。哦，不，您这可是公事私事一起抓，甭瞎打听这些啊！总之，这案子在张涛手里复核了好几个月了，该提讯也提讯了，各阶段的证据全核实过，走访也基本完成了。我跟吴队沟通过这个案情，都认为对于这个案子，要慎重、慎重再慎重，不要紧赶着让这个田阳去死。刚才吴队他们不是也不说了吗？这个李梦琪8年前结婚，1年之后就失踪了，现在是活不见人，死不见尸。这跟我在金港复核的那个案子倒是有点像。咱们有一句词儿叫做另案处理。怎么个另案处理？我是说，甭管这个李梦琪归不归案，他都不会影响对田阳的刑罚执行。还真不好说。从玉成开始，到张涛复核过程中提讯，这个田阳什么都认，只有一点，他坚称将被害人刘凤军带回他们租住的地方后，是李梦琪临时起意持刀杀人，他只是协助李梦琪分尸和抛尸。就这一点上啊，如果有李梦琪的口供来印证，自然是更完全。完全不完全的，也不会改变田阳的故意杀人罪。师傅，我马上过来。这李稍等啊。梦琪怎么就突然失踪了呢？你能不能仔细的看看案卷？首先，吴越广场的目击证人证实，刘凤军是跟着一男一女离开的。其次，审讯田阳的时候，他准确地说出了李梦琪的各种身份信息。江州刑侦支队先后进行过3次照片指认，每次他都能够准确无误地从几十张照片中指认出李梦琪。第三，李梦琪结婚前曾混迹多处娱乐场所。江州警方找到了2名那一时期跟他相识的歌厅小姐，虽然时隔太久，他们无法明确地指认田阳，但却透露出李梦琪当时租住的地方，恰好就是田阳杀人分尸的那个筒子楼。那筒子楼现在还在吗？你说呢？9年了，对，早就推平盖写字楼了。都9年了，您觉得我现在还能做点什么？这案子不是张涛负责吗？哎，他人呢？哦，他跟乔治啊，领导，您在他跟乔治现在也在江州，也在调查核实李梦琪的相关情况。哎，领导，您先别着急走，您得给我指条道啊！我就这几个小时，您让我到哪儿去给您找李梦琪去？鼻子底下是什么？吴队和乔正都在，自己去问去。那2位你也看到了，他明显就不对付呀，这说话都夹枪带棒的。你尽量配合就好，这是他们公安主导的案件调查，人家内部有什么分歧，不关你事，你别在这推三阻四的。你别忘了，你金港的案子要组合议庭吧？你算上方院，你还差一个，到时候你可别来求我。啊，领导，咱一码归一码啊，您可不能拿金港的案子来要挟我。你说什么呢？什么叫要挟？我还不能给你布置任务了。这2边都是咱们的案子，需要分那么清吗？不是，领导，行了，抓紧时间啊，别耽误事儿了。去核实一下李梦琪的情况。别啰嗦了，赶紧去干活去。哦，对了，别以为我没问你就不知道了，你是遇上车祸了吗？受伤了没有？我是说除了脸上。我没事儿。赶紧换身，赶紧的啊，注意形象。好了，走吧。法官，法官，哎，法官您好。啊，你是刚才那个？是的，是的。我是田阳的律师，我姓冉，叫冉森。哦，你好，你有什么事吗？我知道您是最高院的，是不是跟我当事人的死刑复核有关？我不是想替田阳喊冤啊，但刘凤军真的不是他亲手杀的。对不起，这个案子不归我负责。那个，你是律师，你应该懂规矩。这案件是张法官承办的没错，但我向您反映情况也不违反规定啊。而且我认为，在这起案件的调查上，本市公安人为架设了很多障碍。那你应该去找督察或者纪委，懂吗？李梦琪只要一天没有归案，就不能确认是田阳实施的谋杀。如果是执行死刑之后才将李梦琪抓到，就只能听他的一面之词了，这样对田阳很不公平。
这话你刚才怎么不跟死者家属说去啊？武汉副队长知道李梦琪的下落。哎，最高院这哥们儿，怎么刚来就跟田阳律师搞到一块儿去了？卢法官，您看您想吃点什么？随便。那我就看着点了啊。哎，麻烦给我拿一下这个。来，您拿好。这个多少钱一个？好了，给你了啊。谢谢啊。也不知道您爱吃什么，我就胡乱点了点。都行。是。嗯。谢谢。你刚才说吴队知道李梦琪的下落，什么意思啊？据我调查了解，田阳和李梦琪其实一直没有分开。虽然后来在江州，李梦琪傍上了大款，但最终还是追随田阳来了南京。是吗？那我八卦一下啊，既然这个李梦琪都已经追随到南京了，那为什么田阳又娶了别人呢？因为李梦琪在南京见不得光。什么意思啊？田阳来到南京之后，成立了斯塔瑞进出口贸易公司，但短短几年，斯塔瑞就成了南京排名前10的纳税大户。说这些全靠进出口生鲜，您信吗？你把话别说一半啊！既然已经说了，就把你知道的说说呗。我是斯塔瑞的法务，虽然财务记录我看不到，但我一直怀疑，除了正常的进出口贸易外，公司在暗地里同时境外走私。那你怎么不把这些跟相关部门反映了？第一，我没有实证；第二，我端的是公司的饭碗。所以你老板被抓了以后，你就变成了他的刑事辩护律师。田阳是我的领导，也是我的当事人，不管是职业属性还是私心，他的个人权益都应当是我放在首位的。那田阳公司帮这个走私集团洗钱，他跟李梦琪是什么关系呢？南京最大的走私团伙基本上控制了东江港和北坞，也就是2个最大的口岸。据说这个团伙的头是个女的，所以我会觉得李梦琪在南京见不得光。李梦琪是个女的，没错，但总不能是个女的就是李梦琪吧？当然不是。哎，谢谢。虽然我觉得这个走私团伙的头目是李梦琪无凭无据，但这起码算是一个方向吧。我多次向警方反映，他们完全不理会。我甚至当面向吴队强调过这个调查方向，可他给我的回复是，与本案无关。等会儿，你之前可是说吴队知道李梦琪的下落，但是你现在这个意思，感觉你好像是在跟我暗示，这个南京刑侦支队的副队长是本地最大走私集团的保护伞啊。咱们的人正在赶往医院确认身份。放大，再放大。吴队到底是什么人，我不好断言。但田阳宁可接受死刑的判决结果，也从未提起这个走私团伙一个字儿。走私也好，洗钱也罢，总不可能比
故意杀人更严重吗？田阳宁死也要保护的女人，您觉得最有可能是谁？所以你认为吴队对这件事情选择性失明，是担心？假设，我是说假设啊，这个走私团伙的头就是李梦琪。只是走私的话，不涉枪涉毒，总不会是死罪吧？可如果有别的死刑罪名缠身，那我想他不会顾及再把谁供出来的。田阳的案子已经到了死刑复核的阶段，我们的工作已经告一段落。你要是有任何的疑问，走程序上报。你的这套逻辑啊，不能说是口语不通，不好意思啊，我话说的有点过，但确实是有点牵强。而且我刚跟你说了，我不是这个案子的承办人。不管您是不是这个案件的承办人，但我知道您是外来的，您不会受南京各方势力的影响。不管这个田阳他该不该死，但是我觉得啊，由你给他做律师，这都是他的幸运。哎，这个江州来的乔政委，你认识吗？凶杀案发生在江州，乔正是江州方面这个案件的负责人，他对这个案子格外上心，常跑了南京。因为我是斯塔瑞公司的法务，所以也询问过我几次。所以你对李梦洁的猜测，你也都跟他说过。乔正其实还是很认可，他对李梦琪这个人很关注，很多关于李梦琪的重要信息都是他带。那乔正怎么看吴队啊？我没敢在他面前加个微信。好。我想你。